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养生顾问老安，每天见一面，健康多一点。说起来啊，您可能不信，人的一生之中呢，有1/3左右的时间是在睡眠中度过的。可以说呢，睡眠质量的好坏呢，决定了您寿命的长短。接下来呢，老安就来跟您讲讲睡眠中的一些小习惯，可能暗示您身体的一些大问题。习惯一。睡觉打呼噜。打呼噜呢，中医认为呢是人体津液不足、肌肉松弛，导致舌压住呼吸道而出现的现象。所以啊，解决打呼噜就是要让鼻咽部的肌肉重新的恢复弹性。从中医经络来讲呢，鼻咽部是足厥阴肝经的循行之处，而中医又有肝主筋一说，所以说打呼噜可以坚持每天点按太冲穴来缓解。太冲穴在哪儿呢？它位于足背第1、2蹠骨之间，蹠骨结合部前方凹陷中，可以触及动脉的搏动。习惯2，趴着睡。有很多人喜欢趴着睡，一部分原因呢可能是心阳不足，严重的话呢还可能出现胸闷、心慌等情况。如何解决呢？建议您艾灸内关穴，握紧拳头。在手腕的上方3横指之处2根凸起的肌腱之间就是内关穴，也可以呢用桂枝、炙甘草各10克泡水代茶饮。习惯3，睡觉的时候手脚缩成一团。平常呢手脚总是冰凉，在床上睡觉的时候呢手脚缩成一团，这种现象呢常见于女性的朋友，多是由于呢脾肾功能弱，气血无法濡养四肢末梢所致。有这种表现的朋友建议您每天早上起床服用生姜大枣红糖水即可。习惯4，说梦话磨牙。中医讲呢，心藏神，但是当心经有热，神就藏不住了，就会出现呢说梦话磨牙，更有甚者呢会出现梦游的情况。此类患者呢还会伴随有小便发黄、心烦意乱等等这些症状。解决的方法也很简单。平时需要多喝水，多吃一些呢水分较为丰富的蔬果。对患有疾病的人而言呢，讲究睡眠姿势也很有必要。下面老安就来给您具体的介绍几种常见病的适宜睡姿。高血压，因为半卧位或侧卧位，可使用呢15厘米高的枕头。心脏病，心脏的代偿功能尚好者呢，可以向右侧卧。若已出现心衰，可以采用半卧位，切忌左侧卧或俯卧。腰背痛，适宜呢侧卧睡避免肌肉牵拉紧张，刺激压迫神经，引起或加重腰背的疼痛。胃溃疡的人宜左侧卧位。颈椎病，睡觉的时候呢，应把枕头放在颈下，不要呢让颈部悬空。胆囊炎、胆石症宜右侧卧位。赶紧对应您的身体情况调整您的睡姿吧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